大家都知道，蒙古国作为一个内陆国家，被中国和俄罗斯夹在中间。不过，身为一个没有接触过海的国家，却有着自己的海军，这到底是为何呢？蒙古的经济来源由两部分组成，首先是出口其畜牧业的相关产品，而另一部分是出口其矿业资源，其余全靠进口。而进出口就需要便利的交通条件。在蒙古和俄罗斯的边境地区，有一个名叫库苏古尔湖的深水湖，作为蒙古少有的大型水资源，成为了重要的旅游景点。不过，同样也成为了蒙古国的交通障碍。为此，蒙古国专门组建了一支水上舰队来负责贸易运输活动。说是舰队，其实就是几个小型的捕鱼船只，全体船员加起来也就是不到10个人，不过却被大家戏称为蒙古海军。其实，在中国的青藏高原上，就有一支世界上海拔最高的一支海军，那是在中国和印度的一个边界湖上。在那个地方，为了保证日常的巡逻，防止有人从湖面上实施偷运或者是破坏行动，所以中国军队在那里组建了一支特殊的舰队，也就是一批巡逻艇，在这个地方进行日常的巡逻和防护任务。现如今，把军队的兵种称为陆军、空军、海军。陆军和空军暂且不提，因为这个也不分什么内陆外陆或者是内空外空，唯独这个海军，其实大家一直忘了一个古老的兵种，海军脱胎自水军。古代的水军作战的地方可不是海洋，而是内陆的河流和湖泊。而对于现代的军队来讲，河流和湖泊的面积再大，也大不过飞机的航程。所以有了空间以后，对自己的内陆地区的掌控自然更上一个台阶，也不需要担心敌人从内陆河流里面过来进攻。但是在某些特殊的地方，比如说边界地区，或者是在一些缺乏制空权的国家里面，在内陆河流和湖泊中还是需要自己的水军。原因很简单，这些湖泊和河流需要日常的防务和巡逻，万一有人从这个河流和湖泊里面偷渡，没有水军怎么办？做事儿做不好不可怕，缺谁谁尴尬。蒙古国虽然不临近海洋，但是其还是有自己的内陆河流和湖泊，所以也需要在这些水域执行作战任务。所以蒙古国必须得组建一支水军，所以也就美名其曰为蒙古海军。不过有句老话说得好，莫欺少年穷。虽然蒙古国没有海洋，但是并不能排除其海军扩大的态势。如果在未来蒙古的经济发展起来了，而且蒙古有了足够的经济，有需要去扩大其水上规模，到时候发展上个几百上千人也说不定。而且蒙古国内的湖泊和河流下方都蕴藏着丰富的矿业资源，目前还并没有得到探索。如果到时候蒙古的海军壮大了，可能会把探索矿资源的任务交给这个组织去做。随着各种需求的不断增长，队伍规模还会不断的壮大。